没有老大，我就在这边的。你大号不在了吗？在呀，大哥，等他从12月1号实行嘛，我12月3，今天几号？今天2号，我3号嘛，4号我就开一次，然后我分享一下，进能进来丢个灯牌就丢个灯牌嘛，对不对？没哪天直播抓老鼠，你回来我陪你抓，这几窝大，这几窝不大，那这些年的友谊都暖了哟，不暖的，对不对？大不了那个有时候空抓哈嘛，有时候空抓，有时候小 PK 的时候啊，支了两个墨镜啊，棒棒糖啊。啊，那个礼花筒啊，热气球啊，跑车啊，飞机啊，游轮啊，火箭啊，嘉年华啊，那些对不对？我们的感情那么好的，对不对？灯牌归你了，宅也不顶了，没得事的大哥，一切都来得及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男人有跌倒的时候，跌入谷底，还不是相当于给自己一下子归零？但是我们又从谷底站到顶峰，弯一弯这回程的路。我们一样的还不是能站到巅峰，对不对？只是看我们有没有那个时间，有没有那个恒心去站上去。只有拖拉机，拖拉机啥子？拖拉机呢？又怕有点鬼哦，大哥，拖拉机，拖拉机怕整个一两斤漂，两三斤漂哦。那个整到一半是的，基本上这个返回都够了。换97，换66，感谢回忆，谢谢大家的点赞啊！人数不多，然后你们有隔着近的大哥进来了啊，也。这个得，得给老弟说啊！我陪你那个聊聊天，大哥们进来吹吹牛，喝死了整个一两把，对不对？有需要那个一跟我说，归你了，那还不是怪你不开播，哪里能关门？刚刚我来了，欢迎35个，这是位好大哥，这是位很神奇的大哥。大哥，基本上你个大号没开进来，我没看到啊，基本上还是有那么久的友谊了啊，我们吗？我们应该是30了吧，就是我从刚刚开始，你师傅都不认了，不认了，大哥，你都说我不认了，我都不认了呗，对不对？满足你，今天把我黑到了，又哪个把你黑到了？我们好久去找点也是来音频，哦，那个只有，哎，你星哥，你今天看下我群里面的那个好东西没有？那两个。起码有80斤，你在你师傅那里就开始啊！我干了好久，你我知道，我有印象。你看到那个没有？没有看到啊！二师兄比二师兄高档几百倍，这个都不像89两的货。感谢咋的哥，谢大家。没有，我吹吹牛，我这没得这个东西的了，我来整理这个东西。哦，你能不能做把任务啊？来嘛，咋子打嘛？能打个宝宝卡。我不卡，应该是你吧？我不卡。我只是这里卡了之后，哪里都不卡。我说能打个榜不？打个榜。啊，能打吗？打班级啊。榜五榜十加总榜。榜五榜十加总榜啊，我34个人，我打得起榜十啊。你多少人啊？哦，你今天在家播的啊？那要不都乱考一把？那乱打，拳打脚踢。那个子嘛，你不是在挖皇上吗？对，说。来听你说打啥子？你最近没有抓鳝鱼了，是不是？鳝鱼，你如果确实搞鳝鱼，我会给你想办法，就是加的换上。那都是鳝鱼吧，行不行？那你的鳝鱼是池子里面的还是哪里的？稻田里面的，稻田。稻田啊。啊。那我这个6-7两的行不行？6-7两属于偏大型的。要么鳝鱼啊，要么直接折那个。我说我拿这个给你呢，寄过来扯出来，速冻呢，到时候怕又搞得烂个。好，那就那个。那就那样嘛，要不，对不对？都是鳝鱼啊。如果你有鳝鱼，都给我发鳝鱼的，不管我给你哪个地址啊，还是老家地址，还是有大哥吃大哥地主，就是比如我侥幸赢了，或者是你不搞，我给你这个也可以。好 ，OK。
前提就是我怕怎么过你啊？你觉得我户外，你觉得户外界中我和你打了13 PK， 我赢了你几次？我没几次，我没都四个月没完了，你说这话啊？四个月都没完了。四个月以前。啊，你灯别动，就这样，灯别动，就这样。好，咱们做把任务啊。好 ，OK， 欢迎岁月如歌歌。然后总榜是不是？啊，乱打嘛，就打，打个600个小星星，或者是1000个小星星之后，打满之后打总榜吗？啊，就是停留30秒，不能上大票。比如说我、啊、我要整几百个星星。那就1000吧。行吧。我说那就1000，挂了连，设置一下。打个800，打个800，不要搞大了。然而你一人一个都把我搞死，打货多少斤沙根？东哥也只有12斤，没得漂泊的你也是一个小给玩笑的，没得事的，没得事的，大哥，顶个赞都可以，有小鱼只能两口小鱼都可以啊，没得事的。嗯，欢迎我老表，不重要，大哥，重要的是我们两个心还是一条心，就是强词儿。嗯，东哥把东哥不要换脸，东哥连加成哈。鱼货哥姐们，他是稻田的两斤鱼货，两斤吧。他说寄过来他不方便，是不是两斤？啊、对，两斤。嗯，可以，闭麦啊，顺连办事儿。等一下。要不连比拼，等一下。啊，你们你一脸美女。接一下，接一下。接了。兄弟们，小星星不要一个。我那边的小星星不要一个的上，我们的小星星一个一个的上，可不可以？能打一组60，打个一。这我大哥不是150吗，大哥？嗯，感谢老大。谢老大的1314，老师啦。来把我打惨了，来把我，感谢我花老大。哎呀，我这几位老大都这几晚上还要搞作哟。谢我机械哥，感谢我机械哥的50，我早都打满了。数字给他摆起，一心欺负我。感谢我威武吧，等一下喽，87可以。到加成的时候打188喽。哦。我10个大哥，5个大哥，我打半花，我打半五我都白虚了。感谢空白哥，早些我打半五，打半五都一人一个50或者一个跑车，1040票的2400票，破两关米，哈哈哈好同志，我昨天我坐我老李老大的车子，我李老大跟我说了一句话，要横情。都是对啊的，比拼值，这把比拼值有点高哦，2200多，2200多过不到了，哥儿些，能多两颗的，多两颗小星星哈，啊，哥，能多两颗小星星的，多两颗小星星，老大不过喽，老大，哎，我老大马上来一句没有了，哈哈。那还差554个，咱们能不能一起过一下，行不行？直播间的39位大哥，就是能夺一口，能夺个墨镜的夺个墨镜，行不行？老大夺了17个，我就说不过了，过最后一把就行了。说实在的，最后的1400票是随便怎么过，真的没有了，谢了，感谢老大，谢了，谢空白哥，谢每位老大，谢我打不死我，感谢打不死我哥，还差一个气球，各位姐姐们，如果有好看的大哥。来两个礼花筒嘛，嗯，来分两位大哥嘛，一个大哥整个礼花筒，感谢我大哥，谢我大哥礼花筒，还差一个礼花筒或者是一个比心兔兔，大哥们，如果有兔子的夺个兔子嘛，老大完成了70%了，应该是，夺了17个，再次感谢我大哥礼花筒，就差最后一个墨镜，谢谢老大，感谢老大，换人生的10只路口哥，换路口哥，感谢巴西哥。谢谢每位大哥，感谢你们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但这怕比买蜂拥好哦，这怕是这个日子好起来啊！感谢老古董，谢老古董大哥点赞，
比拼值加成，现在我们领先了他5000票啊，领先了他5000票，5000票，咱们如果有3票呢，多点小心心都可以。反正我八七个是不是出去按了几个数字进来了，大哥？如果是出去按了，你多2颗小心心啊，小心心跟他说呢，我们领先是领先了，这个加成过来，对不对？有如果有小3票的，小心心的顶顶赞呢，到对面看，嗯。多几下小心心，对不对？证明我们的加成上面还是能整个1分、2分、3分、4分的。哦，对，哎，多多少少嘛，骗2个小心嘛，该冲哥，谢我八七哥，谢我八七哥的爸爸。